好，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们来看看哦，这个俄乌开战至今哦，今天刚好是第1000天哦。那现在看起来呢，这个拜登是不是真的要打算把全球给拖下水？他现在解除了这个陆军战术飞弹系统的这个飞弹限制之后呢，再次向乌克兰批准，就是要提供杀伤性的地雷哦。那像目前乌克兰已经向俄罗斯发射了6枚美制的远程飞弹，普京是气炸了，所以就有一个大动作要下修动用核武的门槛。那这样子的一个总统令签署之后呢，他们等于说俄罗斯联邦核威慑国家基本政策哦，它简单来讲就是接下来可以使用的核打击的门槛降低，大幅降低哦。这就是莫斯科向华盛顿发出了警告，就美国的一些媒体是这么的解读哦。那克宫的发言人佩斯科夫就讲说，拜登的导弹呢决定要提升乌克兰战争的紧张，从美国介入冲突的角度来看，情况已经出现了质的改变。那五角大厦这边提到，就是因为这个俄罗斯已经调降了使用核打击的门槛嘛，他们就赶快讲啊，没有哦，我们美国没有打算要跟俄罗斯交战呐，请允许我明确这一点，我们没有打算这么做。那你为什么要同意这种远程的飞弹，让乌克兰来使用呢？还有这些陆军战术的飞弹系统也都已经解除了相关的限制，因此在这1000天之后的现在，是不是我们又要迎来一场这个俄乌战争的升级哦？那再来我们看一下瑞典这边也很紧张啊，瑞典已经在发了一些交战手册哦，然后芬兰在架网站，因为他们觉得说可能核战争已经近在眼前，他们已经开始在做一些相关的准备。那法国总统马克宏呢，他就讲说，现在敦促普京保持理智，不要用核威胁来咄咄逼人呐。那现在看起来，俄乌的情况，现在千日的战火之伤乌克兰已经减少了1000万人口。那俄军仍然在乌东这边快速的在推进，俄军他们还有宣布一些重大的战果，他们包围了近千乌军。那在哪里呢？就是在库斯克，因为库斯克就是泽伦斯基打进俄罗斯的这一个地点嘛。那他说现在近千名的乌克兰军人已经在库斯克这边被俄军完全包围。那我们也知道库斯克这边同样也有北韩的这个的部队也都是主要在库斯克这里那乌克兰的2支精锐部队呢，几乎被全数歼灭。俄军在战场上面也切断了乌军的通信联络，使得这个现在乌军没有办法发现俄军的行动，因此呢就已经被团团包围住了。那另外呢，还有俄罗斯的武装力量在库拉霍夫的方向来推进，他们采用了一个狼猎的战术。库拉霍夫就是在乌东这边在往前推进的地方。那他们另外也在这个恰西夫亚这个中心这里他们已经进入到里头了。所以看起来呢，现在他们这个在乌东这边进展的速度也是非常的快。哪怕呢乌克兰这边坚守这个阵地67日但是现在看起来这个指挥所也已经被俄军给摧毁了。那对比一下，中俄的外长在G20的峰会上面会晤那俄罗斯外交部声明显示呢，中俄现在处于发展全面合作伙伴关系前所未有的一个状态也就是越绑越紧密了。再加上这个朝鲜金正恩也跟这个俄罗斯的部长这个科兹洛夫来见面，他们说现在加强促进双边的交流合作，也就是全面的战略伙伴关系的条约。他说现在在各领域都不断在深化。中俄朝也因着这一场战争，也因为着美国的卷进来，现在看起来中俄朝也是已经站到了一块这其实是本来一些地缘政治专家都不乐见的情况。你为什么会把这个中俄朝给汇聚起来？如果外加上伊朗的话，那美国应该是最不乐见这种情况的那现在俄朝的军事交流，北朝鲜官媒他们报道，金正恩现在在迎接俄罗斯的军事学院团的到访所以接下来是不是还有一些秘密协议或者是会有一些更进一步的军事上的合作？在这1000天之后的俄乌，恐怕俄罗斯、朝鲜，甚至是中国大陆，现在面临到这一场俄乌战争，不是停止，难道是要再度升级吗？在美国的推波助澜之下，我们来问一下介老师怎么看？这个俄乌战争，因为川普本来认为川普上台以后已经到了一个尾声了，因为他在选举的时候他说
我24小时以后就可以把这个战争结束。那这个讲法就是说，我想大概有人听了不太高兴对，最不高兴可能是拜登，因为拜登就想说，我一天到晚这个为了这场战争花了那么多心力，这是最符合美国的这个利益的，因为这场战争让这个乌克兰来代替美国人消耗俄罗斯的军力，然后也把俄罗斯跟这个欧洲的这个关系也建立了，他认为是他的外交上的杰作。虽然是牺牲了这些俄罗斯跟乌克兰这些年轻军人的性命，而且把乌克兰这个国家也毁掉了，可他是从美国的利益角度来看可是川普不这么看，他认为这样做的话对美国不利，所以呢，可是呢，对于拜登来讲，我觉得他虽然他在见到川普的时候他们在这个白宫见面的时候，他讲得很漂亮我会有一个很和平的这个权力移转给你，那这不代表说俄乌战争会和平对，所以呢，我觉得要报复拜登要报复川普那他现在最有力的一个武器呢，就是把俄乌战争火烧得越大越好。我们顺着这个介老师的话，刚刚最新消息进来，他真的把火烧大了。美国现在警告将有重大空袭，因此关闭了乌克兰的大使馆因为他们昨天就提供了我刚刚提到的陆军战术飞弹系统，所以俄罗斯回呛要做出相应的回应。那刚刚美国的驻乌克兰大使馆就宣布了，他们有情资发现可能要有重大空袭来临了，因此就说希望美国公民赶快做好避难设施，是不是有可能俄罗斯要发动大规模的回击了？那乌克兰去提高这个战争的这个强度，那俄罗斯一定回应这根本就在在任何人的正常的这个预期范围嘛。那你说拜登还有他这边身防的这些军事家会不知道吗？可是这边有一句话就漏底了，他这个五角大厦的发言人找了半天讲话，他说我们并没有跟俄罗斯交战这是最狠毒的一点，就是把这个乌克兰跟俄罗斯的交战把它踢到一个更高的一个程度。所以今天空袭又不是空袭华盛顿，还是空袭基辅所以我觉得就是说，美国已经这个国内对于俄乌战争已经怎么样，已经有不同的意见了。川普一个意见，拜登一个意见。对，川普上来要结束这场战争，那现在拜登就故意在他还有不到2个月的时间，他去把这个火烧大。美国有些媒体已经在讲说，拜登已经是一个看守内阁的时候，这个时候他道义上这个还有这些伦理上，他可以这样做吗？人家已经在质疑他了。可是呢，拜登照做，这个做法真的是我觉得拿别人的孩子的命来达成自己报复川普的这样子的政治目的这个其心可诛好，来请教舰长。我们之前曾经特别提到这个核武的使用，其实过程当中其实是不断升级的。那这是我之前整理的，不过这个是我们看到最后的日期是9月26号，感觉像讲历史，不过我要整理出新的。那新的是什么呢？其实从来普丁都是在进行核威慑。他为什么进行核威慑？他要传递的讯息呢，不是核武卷土重来，而是核武从未离开。那也就是我们看到10月14号的时候，这个时候大家都说，哎呀，北约好棒棒在进行这个坚定正午的一个核武军演，那回应普丁的威慑。可是呢，我们看看14号举行到24号，24号结束之后5天，马上那个俄罗斯国防部他就直接发射3枚可以携带那个核弹头的这个飞弹，而且呢，这个飞弹也就是我们讲到的，无论是从弹道飞弹发射，无论是从潜舰发射，无论是从这个战略轰炸机发射，全部都有。意思是什么？俄罗斯已经准备好了。那当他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们接下来看，这个时候美国已经解禁，这个就是刚刚讨论的内容。一解禁，那个我们看到17号解禁。马上俄罗斯2天之后立刻回应，也就是俄罗斯通通都在他的计划之内，然后他就是我们现在讲到所提到的签署批准新的俄罗斯核威慑的一个国家基本政策，也就是
刚刚主持人所讲到的最新可能发展的这个状况，它是大规模轰炸，意思就是他先把这个红线画出来。如果你泽伦斯基再继续疯狂，那就对不起了啊。那我们讲到这个陆军战术飞弹呢，它的距离啊是可以打到300公里的啊。那这个如果说我们从这个飞弹的本身来看啊，它可以是单一弹头，它也可以是集束弹头。那这个部分啊，我们讲到说它这样的一个方式可以飞行300公里，而且我们看到英法他们就继续的那个拱火啊，继续在后面加码，也就是说，那个之前的暴风之翼可以飞行250公里，类似巡弋飞弹，也可以直接打进那个俄罗斯的领土。现在终于澄清一件事情了，为什么普丁一再的在讲说他希望这个乌克兰其实是一个缓冲区，不要成为北约？原因就是在此。为什么？也就是如果它变成北约的话，北约的任何的武器都可以直接打击到这个莫斯科，那对于俄罗斯来讲，它的安全何在呢？所以我们现在看到拜登的这个作为啊，其实他继续的做，那当然第3次世界大战近在眼前。好，请教顺峰哥。这样子啊，第3次世界大战近在眼前，不是杞人忧天。今天呢，我早上碰到了几位企业界的朋友，他们的第一句话说：“第3次世界大战也发生哦。”这是好久没听过的声音了。为什么会这样子？因为他们是关心时事发展的人，他看到了，在拜登要下台之际，因为川普声明说，我上台20天结束了这一场战争，而川普也确实为了这个正在努力铺排当中的时候，他丢了一把刀给了泽伦斯基，让泽伦斯基是对俄罗斯采取了对他境内的攻击，这攻击势必会带来反击，这一反击大概这一个战争要停就没有那么容易了。所以今天拜登的做法是因私害公啊，为了一己所产生的战争，他自己结束不了，也不容许别人结束得了。这是最可恶的心态啊！这一个，第二个呢？为什么大家担心第3次世界大战产生呢？因为这一次俄罗斯修改的这个核弹的使用规则，是很清楚的。它核弹使用规则是告诉你说，任何一个拥有核武的国家提供了传统武器，攻击了我的本土，就构成了我使用核武的条件。那么现在谁提供武器？美国啊，核武国家；英国啊，核武国家。这个呢，法国是核武国家。你们虽然提供的是传统武器，但是当他打进我的国土，也就是说，打在俄乌战争双方他们交手打仗的时候，他不会有意见。但是当你打进我的国土的时候，就视同对我国土的侵略，也就是我可以使用核武的要件。这个东西带来的冲击太大了，这个东西带来的威胁太大。大家不要以为俄罗斯不敢，人类所有的危机都是在一连串的错误的误判呢，跟偶然所发生的。假如我们都有正确的判断，怎么会有战争呢？就是都是误判啊，他不会了，他不敢了，他不会赢了，这才会有战争嘛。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境里，拜登所有在4年所扮演的所谓民主同盟高高在上的那个样子啊，在这里是彻底的已经瓦解了。拜登不可信，美国政府不可信，我也不认为川普就可信，因为他们霸权的本质认为事情不是掌握在我的手里，就不可以让别人来割这个稻尾。所以战争是我发动，要停也要我拜登来停，岂容你川普去停？所以我就给你制造这个危机。那这个危机造成了就是即将有可能更大的反击。更可怕的是，俄罗斯已经拥有又使用它核武的要件了，因为你今天的所作所为正是符合他今天刚签署过的这个核武使用的要件。所以难怪大家会担心第3次世界大战
真的会发生哦，不是杞人忧天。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州马上回来。好，川普跟马斯克一起看 SpaceX 的新舰第6次的试射，筷子夹火箭啊！我们看这个画面哦，这个川普他特别到了德州，跟马斯克一起来观赏新舰。那结果呢，这一次还是没有办法重现筷子夹住火箭推进助推器的壮举哦，在发射之后没有多久，那这个 SpaceX 使用的机械手臂回收助推器就失败啦，助推器最后落入了墨西哥湾。所以看起来，不是很顺利啊。那另外一个不顺利的场面是在哪儿呢？集团体，结果这个集团体大合照竟然没有看到拜登，拜登去哪里了呢？因为你看，哇，各国元首齐聚一堂哦，然后结果后来大合照的时候，拜登呢？拜登在哪里？是不是很怕像 APEC 被安排到后面去，所以他技术性的缺席了？他就讲说，因为那个拍照时间过早，所以就是拜登迟到了，没有拍到啊。所以现在看起来好像这个外交上面挺逆风的。那再来，石破茂竟然在外交场合也被他们这个自己日本的民众给骂翻了，就说你的表现真是怎么又滑手机人家过来跟你打招呼还不起立。在会议还没有开始之前，各国元首陆续踏入会场，大家会互相打招呼寒暄嘛。结果石破茂可能就是比较内向吗？他就坐在这个座位上面滑手机可能有点尴尬哀人，是不是？那他后来呢，就是包含了像是马来西亚的首相啊、加拿大总理都前来跟石破茂打招呼，石破茂甚至没有站起来所以日本民众就直骂说这个叫日本之耻啊，怎么会在外交场合的首秀就表现成这个样子，被骂翻了。那再来我们对比一下，就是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呢，他其实在这一次这个集团体里面有见到了非常多，像是法国总统啊，还有这个德国总理肖兹啊、马克宏啊，然后阿根廷总统米雷伊都跟他见上一面那米雷伊就更有意思了，因为米雷伊他当初竞选的时候可是打着抗中牌耶，但是他现在跟这个习近平见面的时候，他甚至喊出来说，期待能够深化这个跟中方的合作，所以想说哇，昔日打抗中牌的米雷伊现在竟然也变成就是转向，希望跟中国大陆多多往来。那再来我们看到了习近平跟肖兹见面的时候，也特别提到，就是电动车这个事情他说，中国跟德国作为世界第2、第3大经济体其实具有非常重要的影响力。我们都身为这个有影响力的经济体跟大国嘛，应该要坚持从长远和战略的角度来巩固中德全方位的战略伙伴关系，来续写相互成就的合作故事那事实上这一次呢，欧洲这个对于中国大陆电动车加关税，肖兹其实是一直是站在反对方的那中国大陆的这个电动车，其实的确现在在全世界横扫很多的一些老品牌啊。我看到有一个消息是说，哇，大概有9大品牌过去我们开的油气就是加油的燃油车的他们现在都在陆续在裁员当中，因为这个电动车的势头真的是全球都挡不住。那我们看到了这个他们这次针对关税议题习近平有提到，中方视德国为推进中国现代化建设的一个重要合作伙伴，因此可以共赢互好所以希望中欧能够通过对话谈判来解决电动车的问题。那肖兹也说，希望与中方进一步发展全方位的战略伙伴关系，然后赶快来解决电动车的这些状况德方是愿意积极来努力做这件事情的。那比亚迪呢，竟然现在已经交出一个非常漂亮的成绩单，1000万辆他们这个新能源车第1000万辆是给谁呢？就是卖给了这个黑神话悟空的制作人冯骥所以这也蛮有一个指标性的意义。那现在除了特斯拉被比亚迪超越福特的地位也不保了，快要被比亚迪给挤下去，今年恐怕就要被挤到第2名去了。再来，华为也推了一个这个 Mate 70嘛，就是在前2天的中午就是应该算是前天啦，前天中午的12点08分，我自己也上网去预约我当时上去预约的时候才7万人预约，现在已经256万人预约了，所以大家开始排起长龙。主要就是因为它这一次是纯血鸿蒙嘛，而且还有一个非常强大的 AI 协同这个 AI 协同可以用这个 AI 手势、AI 分身跟 AI 防窥3大新功能。
来操作，完全是到另外一个等级、另外一个层级去了。那我们来看看这个画面哦，非常的不得了。这个画面呢，其实还可以有 AI 分身哦，就是你接下来拍影片的时候呢，你一个人可以分身成好几个人。你看到画面上好几个小女孩，然后甚至好几只小狗狗，都是同样的用它这个荧幕可以拍得出这个 AI 分身的效果哦。我之后也要用这个来拍影片，所以非常的期待。那再来余承东哦，大家都在关注他。他这一次去到了广州车展的时候，大家在那边偷看，然后你手上拿的是不是新的 Mate 70哦？就他索性拍了一支影片，我们来看看。大家好，很多人想看我这个车展里面露出手机，还是路上出差，我看也被大家是拍我拿没拿手机啊，大家特别想期待Mate 70到底长啥样。今天我也不藏着掖着了，我给大家看一看啊。我们后盖的材质这个很特别，我们叫金丝银锦。等到我们的品牌盛典的时候，我给大家详细揭晓，值得期待啊！等着26号见啊。好，26号还有一支要曝光的是折叠机哦，是2折机 X6 也要登场了，而且人家发现到哇，集团体峰会哦，拜登住的饭店对面就在打着华为广告啊，好讽刺哦，给你难堪哦。我们来问一下谢老师怎么看？这一次，其实我听了在线上听了习近平跟这个米莱见面的时候，开放媒体采访的时候，习近平的整个对米莱的讲话。其实对他非常具有善意，而且呢，还是从大处着眼哈，希望能够他这个能够跟这些这个尤其中国大陆继续经济合作。其实米莱在选举的时候，他说他有2个国家他不交往，一个是什么？一个是中国大陆，另外一个是巴西。结果这一次他去巴西开会，所以他在他的竞选语言跟他上任以后的作为真的是180度转弯。为什么？就是说他是2023年的12月10号上任的，大概快1年了嘛这1年他的成绩极烂，他的这个现在已经到年底了这个国际的机构预期今年阿根廷的 GDP 是成长是负3.5%，全世界很烂的国家另外，它的这个通膨大概是120%，通膨，也就是说，他上任跟他结束大概真的1.2，就是说 double 了，物价 double。然后呢，它的货币呢，每个月平均是跌2%。所以这个记录这么差，所以它变成什么？它就要靠自己不行。那最主要有一个国家不帮他。美国完全不理他，对他本来说要放弃这个阿根廷的货币，阿根廷该使用美元，美国有没有同意？美国从头到尾没吭气，所以他是一厢情愿，骗到选票以后呢，他现在等于说这样子原来趾高气扬，现在怎么样？碰到中国大陆就怎么样？跪地求饶了，已经到这个程度了。那因为中国大陆有一个货币互换协定还可以让他怎么讲呢？有一点可支用的外汇，要不然他连这个欠国外的这些债都没有办法还呢。你知道我们讲到华为，等一下讲华为这个公司很有趣它去年开始变成中国大陆进口牛肉最大的国家、最大的公司，开始卖牛肉，结果量大到什么呢？让中国大陆的牛肉价格一直往下降。那为什么哪来这么多？华为怎么去卖牛肉？就是华为卖很多货给这个阿根廷阿根廷的买方说对不起，我手上没有现钞我没有钱付给你那我牛肉很多，你牛肉给你好不好？华为就说好，牛肉拿来。对，所以用这个华为的这个产品去换阿根廷的牛肉，对阿根廷好不好？够好了吧？美国人会这样答应他这样？不会，所以米莱才短短的1年这个就典型的前居后恭，对不对？跑到这个还跑到他也要对抗的巴西去，然后去见习近平。所以呢，这些领导人没别的长处，这种制度之下就是靠一张嘴，做实事真的是一点能力都没有。好，请教什么哥？这样子这国力的表现在国际的场合里面都看得出来。拜登之所以没有在那里拍一张照片，他的解释是迟到。那么我们谢大使应该很清楚，在国际场合迟到是很失礼的事情，绝对不能迟到，迟到是很失礼。那过去呢，以美国的角度，我迟到就是认我大哥嘛，而我没晓得
大哥没有来是不可以照相的。所以我可以这样讲，10年以前，也就是奥巴马以前，美国的总统即使迟到，所有的人一定会等他。但是现在呢，拜登迟到，没有人鸟你。第一个，你的美国已经不行了嘛，慢慢不行了。第二个，你就要走了嘛，得罪你也不怎么样了嘛。所以他那个没有出现，不管事后怎么解释，看在世人的眼中，就是美国的衰败。而这个衰败啊，已经到了大家明眼看出的一个地步了。第二个，可以看得出来，在这一次的这个 G20 的会议里面，国际媒体没有报道拜登跟哪些国家有什么谈话，没有人有热气嘛，要跟他谈了没有用，谈完以后，就要换人了，所以他是很孤寂的去参加这个国际会议啊。而导致派哈里斯去还好一点，因为大家在问你，选举怎么搞的？你不是胃炎吗？怎么会输？说不定还有话题呀、跟着拜登一点话题没有。可是所有的国际媒体都聚焦在哪里？聚焦在中国跟世界哪些国家、哪些重要的G20里面重要的经济国家里面进行了会谈，这就代表一个国力的这个升降之间呢，已经呢非常的清楚。至于华为，我还是在请教各位一件事情：华为的手机越做功能越多，尤其 AI 也越来越精彩，现在已经逼得啊，苹果不知道该怎么跟了。除了这个之外，我就要请问，那华为的芯片哪里来？这一种手机从Meta X 开始3折的，一直到现在这么强大的 AI 功能，显然不是7奈米的晶片可以应对的。那请问晶片从哪里来？到现在为止，我一直很想听美国告诉我，从 Max 60开始，那个7奈米的晶片，一直到今天不断的推陈出新的晶片，到底是规格是吗？从哪里来？假如连这一点美国都查不出来，世界都查不出来，那对中国的强大跟保密的能力，跟保守它产业条件的能力，你不应该另眼相看吗？好，请教店长。我们在 APEC 举行的时候啊，那个时候因为珠海航展，然后我在大陆啊，我不断的在看这些央视的新闻。习近平主席他就是不断的接见这些各国来的元首啊。那我还记得巴西、秘鲁、智利、新加坡、印尼全部都来了。那当然啦，我们台湾也说，那个我们林信义有那个我们的代表啊，他有邀请拜登未来访台啊。那他感觉上好像是在一个会议上面啊，不过我拿出这张照片啊来给大家看，不是啊，他是在走道上啊，他就是在走道上经过，然后讲一下，那个拜登能说不去吗？他说 I will。好，那未来要来啊，来是一个什么问题啊？还记得吗？那个在2023年，也就是去年的时候，是有邀那个前英国首相特拉斯来，花了多少钱？350万新台币。那未来拜登要来的话，要花多少钱呢？我是不想像某些人那么无聊啊，去算这个是多可以付多少小朋友的营养午餐啊？到底是可以盖什么样的捷运啊？什么不用算这个，这个根本就是啊自愿当冤大头啊！那当然对于拜登来讲，何乐而不为啊？我想请问，当初请特拉斯来的时候，特拉斯返国之后，到底给了我们什么？他也让台湾更有能见度吗？帮我们说了什么话吗？有帮我们争取更多的国际空间吗？通通没有，通通都是在做梦。所以也就是啊，这根本就是肉包子打狗。但是我们为了要做认知作战，为了要做大外宣，非做不可。那至于华为的手机，那个刚刚小舰长拿的就是华为 X5的手机，虽然已经卖1年了啊，那这1年啊，那这个是我在三坊七巷对面的华为旗舰店买最后一支雨纱巾，那还是卖得这么好啊。好，来关注一下这个赖清德是不是要把台湾带向战争呢？现在目前看起来，赖清德的民调急坠。那亮哥就分析了，就说其实
整体来讲啊，明年还有个大考验。尤英龙董事长这一个民调，他说跟上个月相较起来，赖清德声望已经下滑了5.8个百分点哦，等于是流失了113万人的支持哦。那明年的大考验是什么呢？亮哥说，因为元旦总统会有文告哦，那这个赖清德要不要再讲一下两国互不隶属啊？如果讲了，搞不好马上又要开始2025联合利剑 A、B、C、D 这样子往下继续来这个增加吗？那所以这个恐怕是他接下来的大考验，而且明年1月份的时候，川普就要上任了。他说他上任就会终结俄乌战，也就是接下来是不是整个关注点全面的要转向这个亚太哦，也就是这个台海地区呢？那还有这个华友讲说，川普的方法是什么？很简单，他就是要这个乌克兰割地停战哦，因为根据他们的这个民调结果，32%的民众其实是愿意割让领土来换取战争的结束。这个数字其实比起1年前也是增加许多。战争打久了，大家也都累了，就想说，哎呀，割地吧，就是不是让这场战争结束？所以看起来俄乌即将要结束，那这个所有美国的专注的注意力就会转往这个印太地区哦，也就是美国最在意的地方。那我们看到这个绿营的媒体哦，他们就讲说，这个在 G20 里面，肖兹跟习近平见面的时候哦，讲说，没有人应该害怕邻居，他们就自己解读啦。他就说，这个可能就是暗指台湾哦，没有人应该要害怕自己的邻居。肖兹态度真的改变了吗？其实我们看到一些媒体都是讲说，肖兹其实现在目前很积极的是在跟中国大陆就是打好关系，在这一波的这个关税制裁里面，肖兹其实是一直站在反对方的，但是不知道为什么绿营媒体的解读就会不太一样。那你看到了这个前海军上校郭喜啊，就其实也就是之前潜舰案的时候的郭喜啊，他就讲说啊，我们这个潜舰国造啊，现在接下来没有这个心脏的装备了，因为是中国大陆的干预啊，所以呢，德国就不能够卖给台湾，那恐怕会影响第2艘、第3艘潜舰的进程。那台船对此不予回应，所以现在看起来潜舰不能造，因为德国的关系啊。那再来看一下。今天林传媒有一个独家消息，他就讲说，现在解放军近期在台湾东部外海执行军事训练，除了这个执行舰艇海上的加油补给这些作业哦，总共有这些解放军的军舰哦，在我们的24里的临街区还有水域呢进行这个反潜操作，长达10天。那他们的解读啊，军方解读就说，这应该是要把台湾海峡、台湾领空还有领海通通全部都内海化，这可能是现在接下来解放军或者是中国大陆打算要做的一些措施哦。那还有我们看到这一次大陆产巡飞弹自杀式无人机可能要成为未来作战的主要样式哦，因为它可以集步兵、炮兵、导弹，还有坦克、战车、战术空军这些作战功能为一体哦，就未来可能这样子的一个会变成一个作战的要角。还有珠海航展到这个台海战备哦，他们说这个剑影 R6000无人机的军事潜力哦，因为他们这是全球首架6吨级的轻转旋翼无人机剑影 R6000，它是采用先进的轻转旋翼技术哦，那也具备了550公里每小时的这样的巡航速度，也接近了4000公里的航程，未来可能会被改装成运输啊、侦察，甚至发展为武装的无人机。那来对比一下哦，因为现在这个 F-35的新弹药，诺格公司哦，第一枚这是 SIAW 这种防区内攻击武器即将登场哦，它的总长呢是4.06公尺，直径是29.2公分，它的发射重量是467公斤，速度可以到达3马赫哦，所以看起来好像美方也在积极在秀一些他们的新型的武器。那另外呢，这个还有这个消息，美国媒体讲到说，有3艘这个航空母舰同一天出现，就驶出了这一个美军基地哦，在圣地亚哥的海军基地里面，有1天之内3艘航空母舰驶出军港。当地媒体讲说，这是非常罕见的世界景观哦。那这3艘分别是尼米兹号、加贺号跟卡尔文森号，他们就同一天这样子开了出去。这代表什么样的讯号？是代表说，川普上任之前，现在恐怕这各地的局势战局又更加的一触即发吗？那菲律宾这边现在也很积极的想要跟美方有所联系哦。那但是现在是奥斯汀跟这个菲律宾的防长
铁欧多洛他们见面，他们在这个包蒂斯塔的空军基地，这个基地是菲国根据呢美菲加强国防合作协议开放给美军使用的9个战略据点之一。那奥斯汀也去参访了一下这个等于说菲律宾的西军区的指挥部，他说呢。因为他们现在有这个情报共享的协议所以接下来菲方可以从美方来获取更高的设备跟技术。那为了要抗衡中国大陆，他们也交付了无人艇给菲律宾那这个 T-12长达3.6公尺，载重64公斤，还可以监视，然后密集的攻击以及电子战这些任务。他说呢，这个是美国透过5亿美元，就是等于说菲律宾来购买啦。跟美国这5亿美元对外的军事融资来获得这个水面舰艇，无人水面舰艇。那可是讲了这么多，感觉你有没有觉得好像在做一场生意就是我就是在卖一些武器啊，我挑起你这边南海的冲突啊，然后我卖给你东西啊，甚至是这种军事融资所以人家讲说这好像是一个空头支票。小马可是说美菲两国的关系是非常深厚的。那奥斯汀重申对我们这个美菲共同防御条约对菲律宾是有承诺的，就算呢接下来这个政权迭代，美菲的联盟也依然存在，那是不是也就是这个继续卖武器的这个交易也继续在存在下去呢？首先我们来请教一下这申峰哥怎么看？菲律宾这么穷的国家，美国还要去压榨。美国跟菲律宾有共同防御条约，他真的那么挺菲律宾的话，认为菲律宾被欺负，那就把他的船开到南海跟中国对峙嘛。干嘛叫菲律宾去买那些有的没有的？就好像跟台湾一样，叫台湾去买那些有的没有的。面对中国大陆庞大的军力我们买了这些一点用处都没有。那菲律宾的这个穷国还要压榨它，这些军工复合体真的是不会把晒的。那你想是不是这样子？是吧？台湾你还可以解释说，我跟你没有条约嘛，所以你必须买武器自备，这个自我防备。那我跟菲律宾是有条约的，那美国一天到晚声称说菲律宾被欺负嘛，那被欺负大哥就出现嘛。结果大哥不是出现说，来，我这边有一把匕首，你可以买；我这边有手枪，你可以买。这叫什么大哥啊？这简直是烂货一咖嘛！不，你仔细想一想，所以你把它界定是空头支票还真的没有界定错。这是美国的一个心态嘛。假若连菲律宾这一种有防疫条约、相互承保的国家，美国都不愿意尽到应尽的这一种协防责任的话，或是尽尽的协防义务的话，凭什么台湾他会来协防呢？不会有这种事嘛。既没有邦交，又没有条约，凭了一张嘴，是吧？凭一张嘴的菲律宾都还要花钱去买那些没有用的东西了，何况是台湾？这一个。第二个呢，整个赖清德的声望的下降，合理啊。不，你想一想，从520就职到现在，两岸一事无成啊，两岸的紧张只有增加，没有减少啊。两岸的互动，正常的互动，那么除了借机换话，什么也都没有改变呢，不是这样子吗？那我们再来看一看内政，那内政更不用讲了，至少蔡英文上台还告诉你个前瞻计划，画一个湖南给你看看，对不对？这个赖清德连个湖南都画不出来，你有没有发现？就是说我上台了，我应该做，连这个都讲不出来，为什么？很简单嘛，他现在还忘了他是一个少数族政，所以行政跟立法天天斗，然后呢朝委天天斗，斗到现在我们每天看到的是什么？不是看到你有什么政策，我们只看到你要做的事没有一件做得成，再要做的事你每一件事情把它挡得成，就这样子，而且用非法的手段去挡，所以朝委就斗嘛，斗到现在预算怎么开始不知道嘛，预算要怎么审查还在吵嘛，什么都在吵到现在，那声望会高，那才怪呢。假如这样声望会高，那一定是民调有问题，不然就台湾人有问题。我不相信台湾人有问题，所以这个民调调是非常合理的事。你再来看，对郑文灿就追杀，对柯文哲就追杀，对他的存什么利的那一个家伙就放他一马。但是这种使引进这种顺我昌逆我亡这种非我族类其心必异这样子的做法怎么会有可能呢？那最后我们来谈
就是无人机，你们有谈的是很多，我也要讲，无人机作战、无人艇作战，千万不要去跟中国比，因为全世界最大的生产商、最大的零件供给商就在中国大陆。更重要的，无人这个无人的载具啊，无人的武器，不是在于机器把它做成，在于操纵。各位想想看，今天中国大陆在这个操纵已经有多厉害了。我再重申的告诉各位啊，那在龙年的时候啊，看到那一条3D 的龙在天上挥舞啊，我已经觉得很厉害了。然后到了奥运会的时候，在巴黎奥运的时候，我们发现为了要环保，为了要减碳啊，所以用无人机取代的这个什么烟火啊，那也是令人叹为观止。因为那是要将近1万架的无人机，要共同的操控这么多的画面啊，操控这么多的动作，足以证明它的掌控力是到什么程度啊？到了深圳了，更是厉害了。一栋一栋的建筑，一栋一栋的文化出现，在这样的情况里面，证明了一件事情：中国大陆不只是会制造，它更重要的是，它拥有绝对有能力来操控这种无人的武器啊。这个才是我们要注意的。我们还在搞什么无人机国家队，有没有？好好训练一下，买得到无人机要会操控啦，没有操控买的那是小朋友的玩具。好，来请教舰长。刚刚盛峰委员讲了非常多啊，有关于无人机的部分啊，那我就在这里给大家看无人艇是什么样子。这个也就是我们所看到的虎鲸无人艇啊。那这一张照片呢，我们可以看到这是这一次展出的，那它是500吨啊。那500吨级它上面呢，我们这次看到的只有4个垂直发射口，但是如果我们回顾啊，它的模型是怎么做的？它的当初的模型上面有12个垂直发射系统啊。那如果说以我本身，这是我下面都是我自己拍的照片啊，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吃水，它是500吨的舰艇，它的吃水最深可以到达2.6公尺。然后呢，其实它用了非常多军民融合的科技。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可以看到啊，它全船到处啊都是这个也就是摄影机，也就是掌握它全船的状况，而且在它的前后左右通通有这种光达。用光达做什么呢？也就是来如果说在大雾或者是世界不好的情况之下，它可以来掌握海面上的状态。那是不是它已经有探雷，也就是水雷的这个能力呢？其实我们现在不知道啊。那这是我们所看到的。然后它前面有一个35公里的这个快炮啊。那这些都是无人使用的，但是这个绝对是大家第一次看到它的桅杆长什么样子。它的桅杆上面最上面这个呢，其实就是它 Data Link 的装备。那我们可以发现，它竟然有2个光电征收系统。它为什么有2个光电征收系统？那其实我们要看看中间夹的这个是什么？中间夹的这个是雷射武器啊。那之前大家都没有发现，这中间这个是雷射武器，这是哪一个雷射武器？这个就是中国大陆卖给沙烏地阿拉伯的 Silence Hunter， 也就是极尽猎手的这个武器啊。那也就是它其实经过计算过，它在这一些相位阵列雷达如果都已经拦截并不成功的时候，它可以使用这一些搜索的系统来锁定，然后接下来它锁定之后呢，然后它用雷射来击毁啊。那另外呢，大家都讲说它是柴电推进，可是它是车舵吗？不是。我再给大家看一张最清楚的照片啊，它其实是喷水推进，所以它可以40节。它为什么要跑那么快？因为它要未来非常可能配属于航空母舰打击群。它为什么它的航驶的距离可以达到4000海里？为什么？也就是它在穿越第1、2岛链来回，它不需要加油啊。那我再给大家看一张从来没有出现过的照片。它在最后面，我们可以看到它有一个干扰丝的一个发射口啊。那这个干扰丝的发射口，也就是我们刚刚看到天线里面，它其实是有 ESM 的装备，也就是当它接收到如果出现这个反舰飞弹的时候，它可以适时的打出去。也就是说，它其实就是一艘标标准准的一个巡逻舰了。那这些部署再结合了航空母舰打击群，
是不是更有能力呢？这个是国安单位或者国防部各种修理我的时候，要仔细想一想的。修理我重要，还是应对这一些威胁比较重要？好，请教介老师。这个肖兹啊，跟习近平见面哈，他明白讲了一个，他说没有人应该害怕自己的邻国啊。这个全世界的解读哈，都是讲的是这个乌克兰俄乌战争，只有台湾有一个媒体啊，居然剪成说是在讲台湾。对，我觉得这种就是说，一个可能是无知啦，一个可能是故意，另外一个就是没有专业啊。那不管怎么样，如果是3个原因的话，都很可悲，因为这个都是错误的新闻啊，然后这个解读也有问题，然后呢，这个反映出一个现实，就是说哈，你把国际事务也要扭曲，说跟台湾有关，就是说啊，德国也支持台湾，是不是这个意思？德国要支持台湾的话，你就要德国把他的这个，把我们驻德国代表处升级啊，对，名称改成你台湾驻德国代表处啊，对不对？这个才是人家的支持嘛，然后你叫德国现在去谴责中国大陆啊，对不对？这个举行军演啊，怎么德国都没有吭气呢？这个才是支持。这种事情，我觉得要这样子解读的话，真的，我觉得就是太没有自信心了。什么都要，而且都从自己中心主义来看，你这是误导社会嘛？你知道这样子的话，其实对我们的媒体在人民心中的这样子的这种信任度啊，伤害很大的。这一次美国现在各界都在检讨说，美国这次选举最大的输家是自由派媒体。因为他们在美国的民众面前发现他们的报道有多偏颇，对，最后呢，他们到最后还说贺锦丽会赢，民调多赢多少，结果最出来以后，川普大赢，所以这个结果跟他们在这个选举到投票最后一刻的时候，那个差距落差之大，那就让美国的那个通常在看这些媒体说，原来这些媒体骗我，怎么会差这么大？我被他们骗了。那事实上的话，这个现在的话，这个传闻啊，川普他准备告美国这些自由派媒体，而且提出重大的赔偿金额，就用这些事实。因为这一次在选举过程中，美国的媒体事实上不管在报道上，不管在内容上、时间上，都有很大的问题。对，所以我希望这个美国的媒体的这种作风不要被台湾的某一些媒体拿来当做政治宣传。这个不好，媒体是社会的公器，拿来当政治宣传，拿来怎么样？拿来增加自己的信心。要德国支持台湾，不是用这种方法来这样曲解的。你这样子说的话，又跟外交部前2天做的一样的事一样，你乱解释人家的这个政治领袖说的话以后人家会纠正你的。对，你去解释什么这个还好，他这个只是一个小媒体啦去解释德国总理怎么讲的话，解释太离谱了。那所以这种心态我觉得要改一下，要不然就是说真的是贻笑大方了。